好，带你来看到现在在美中整个大局势的情况之下，大家看的是到底谁是他的朋友，谁跟谁在一起了？现在这两个人应习近平的邀请去了。来，这一位呢是波兰的总统杜达，他6月22号开始呢要进行国事访问。那这一次外交部这边，中方的外交部的讲法就是，当然啦，中波之间很多人就会有很多关心的话题，包括了俄乌战争，应该就是会在这里提到。其实整个欧洲。真的所有的人会跟着美国走吗？大家还是或多或少从自家的利益出发。德国最明显的例子，德国副总理呢，他现在要来会见王文涛，讲的当然就是税啊，电动车的关税。那基本上呢，他也是这个月欧盟宣布要对进口的大陆电车加征重税以来第一位访问的高官。大家会讲说，那他去的时候会怎么样的说？好，这次呢，其实他们这一位去风险部长也有带着商贸团一起来访华，这里面就包括了很多车商啊，沃斯啊，然后还有金属加工的啊，还有太阳能的啊，太阳能他们先前不是电池这边他们有很多意见吗？这一些通通都跟着哈贝克一起前往中方。哈贝克他讲话其实很直接啦，他说我也希望我的到访能够跟中国之间开启一个对话的桥梁，我希望能够在这件事情上面双方有很多的问题嘛，我希望能够做出贡献。好，可是问题来了，我知道这一切复杂而且艰难，同时他也在讲说我们自己对华的战略是不是要更新，因为他认为啦，我们有我们的政策啊，那我相信啦，他们一定也有他们自己的政策规划。也就是说呢，他觉得冲突这件事情如果就是已经存在的话，他觉得他在中国的期间可能解决冲突这可能性他也不这么认为，他也没这么乐观，但是啦，总是能够对话嘛，我们总是希望彼此之间能够还是有个沟通的桥梁。欧洲现在在大陆车电车这一块其实他们是真的很在意的，原因是因为带你来看一下市占，美国的智库报道了，说中方呢现在已经砸下了2300亿美元打到电动车产业，这里面呢基本上政府支持的总销量它是说是 18.8%。 他说某些层面啦，其实也看得出来西方自己政府不够积极，但是对于欧洲来说，这个加征税真的就是对于中方的重击吗？还是您看看这个标题叫做变成了比亚迪可能变成大赢家，最主要的原因还是因为第一，他们的技术电池技术呢，它现在确实就是领先全球，而且其实他们也已经到欧洲这边来设厂了，再加上啦，因为环保等等欧洲法令的需求，所以对于电动车的销售是有那个刚性需求在的。欧洲呢，去年每销售5辆车就有1辆来自中国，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比例，让大家看到了欧洲在中国电动车在这边的竞争力，也因为这样，所以他们才会讨论这一次的关税。好，但这样子真的就有办法完全的遏制吗？还是说，当它的市占已经成为一个高度的事实，高市占变成一个事实的时候，现在能见度也创下了纪录，比亚迪甚至取代了福斯，变成欧洲杯的官方用车。你就可以看得出来，其实民间消费者他们比的还是性价比，消费者的思考逻辑跟政府的思考逻辑能够一样吗？那政府在保护自家的产业的同时，要怎么样来兼顾两边的权益权衡？请教兵哥，这其实蛮重要的，因为大家在外交上面都是在一个杠杆上。好，波兰现在是应习近平的邀请访问中国，大家也想知道他们两方去到底聊些什么。其实可能很多人会觉得很奇怪，波兰是非常反对俄罗斯的，那中国大陆现在跟俄罗斯走得这么近，那结果波兰还来访问，所以表示对欧洲这些国家来讲，他们现在认为你要谁能够在俄罗斯面前讲话，大概就是中国大陆，所以跟中国之间的友谊就会变得非常重要。其实你看，包括乌克兰都是这样，乌克兰之前为了办和平峰会，到处说中国大陆在撬他墙角，叫大家都不要去。结果和平峰会办完之后说，我们从来没有在骂中国啊，我们还是要跟中国当好朋友、啊、所以就是这个样子。所以其实你可以都可以看得出来，中国大陆现在在国际上的地位就是这个样，大家都要么就是很害怕他，要么就是要争取他，就是这个样。所以他
它是不折不扣的一个国际大国。那当然对德国来讲，中国大陆也非常重要，因为整个欧洲就是德国跟中国大陆的之间的 GDP 最大，然后关系最深。那当然现在欧盟酝酿要对中国大陆增加关税，这势必会冲击到德国的产业。嗯，所以德国当然为这个事情也非常苦恼。那这个哈贝克来，他现在来的，你看他带的是什么？太阳能的，对，金属加工的，然后汽车供应商在干什么？我认为他们这次来，大家要清楚，其实那个不是单纯德国自己的产业的战略的问题，实际上德国的产业的战略会牵动到中国大陆的产业战略。我个人认为，哈贝克这次来中国大陆，可能除了谈一些例行性的东西的话，更重要的就是他们的这些产业的代表要跟中国的产业商讨，如果欧洲要增加关税的时候，他们要如何因应？我们是不是有其他的方式可以进行合作？因为未来可能是从中国大陆出来的东西可能会被征高关税，但如果说这些东西散到欧洲的一些国家来制造呢？比如说一些东欧的国家，或是其他的泰国啊，或是其他一些地方，是不是有办法把战略基地那个生产基地转移之后，然后就可以避开这些关税？实际上，中国大陆早就已经在做了。嗯，那但是德国的这些产业要可能是不是要跟他做更进一步的结合跟投资？所以我觉得他们可能是在商量这一方面的东西。那当然，因为他本身并不是代表欧盟来的，所以欧盟的策略他也无法置评，他也不能够代表他。他也讲得非常非常明白。但是对德国来说，其实德国的电动新能源车产业如果要发展的话，没有中国大陆它是做不到。嗯，因为最新的电池技术就掌握在中国大陆手中。是，那很多的相关于电车的先进技术都是由中国大陆所把持的。所以，除非德国想自己重新研发一整套出来，不然的话，它就是跟中国大陆合作是最快。所以，我觉得对德国来讲，它现在就是要走这一块的路。那至于说欧盟在美国的压力下去对中国大陆提高关税，其实我个人认为这是不智的，因为现在欧洲要想办法去压制美国的特斯拉的话，它最快的方式就是跟中国大陆去结合，联合次要敌人，打击主要敌人。那你现在把中国大陆的电车先压制住之后，那你敢去对特斯拉也征高关税吗？恐怕你不见得敢做这件事情。那到最后你的市场是直接被特斯拉宰制吗？这对你是一件好事吗？我觉得欧洲自己要去想清楚。是，请教一下杨老师怎么看？其实现在中国大陆的这个电动车EV， 不只是说你现在出去外面，你看看那个温度多大，嗯，就它有现在这种气候变迁、全球暖化的需求。对，欧盟根本都定了法律，2035年就不可以再有燃油车。嗯，哦，那我觉得他也不会去改这个法律。美国现在也都知道这个情况，那我们台湾自己其实是鸵鸟，不面对这个问题。你要减少这个二氧化碳的排放嘛，那车辆是一个最主要的，电动车是个马上的解决方案。那人家其实老早在布局，欧洲也在布局，美国也在布局，但是问题是说你都受到当地这些车厂的影响，工会的影响，是不是？那你没有真的往前走，那人家往前走，自己内部的竞争，中国大陆内部的这个电动车市场多卷啊，竞争多激烈啊。我去看过那个北京车展的，嗯，100多辆中国大陆自己本身的电动车、燃油车、插电车，最新的 model 展示出来，所以有这个需求。第二个，它的技术领先嘛，尤其又是电池相关的这个技术，而且不只是说这中低价的，高价的车它的技术也是领先。第三个，那它把它成本控制住了，因为它内部的群聚啊，然后呢相互的就是控制这个成本。那比亚迪最便宜的，在中国大陆当地卖的，和美金大概才10000块，台币30多万而已耶，多幸福啊！那卖到台湾来，到美国去，最多变20000块美金不到，连补贴都不需要补贴，对不对？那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现在我们都把它叫电动车。我在大陆的时候，他们说其实应该叫智能车，因为电动车只有那个电池跟引擎，其实这个车子将来就会走向自动驾驶。甚至跟你家里、跟你的城市做这个智慧连接、智能车，这些就是说，中国大陆的这些电动车会在这个市场会有相当的主导性，这已经是确定的事实。那欧洲这边呢，是希望说能够去合资设厂，其实跟我们台湾过去早期也是一样，你希望这些日本的比如 Toyota、Nissan、美国的福特，到台湾来设厂，做什么呢？做中低价的。中低价这些厂商，然后呢，
高价位的这些车子，因为欧洲车大部分都是高价车，所以呢，它就维持它的自己本身的市场。那可是那个高价车最后用的电池还是中国大陆生产的电池，这是目前它的策略。所以它对不同的品牌呢，有不同的17%到38%的这个就是说税率。那这个里面当然也有就是说政治的因素。这个哈贝克哈，哈贝克是深绿的，你知道吗？我不是说他民进党了，他是绿党，绿党，而且他是深绿的绿党。对，但他做副总理兼经济部长，他自己都知道，在德国的些车汽这个汽车的行业跟他德国的经济，你不可能像美国一样，美国那个是用所谓的跟你对抗，美中对抗，用国家安全完全把你抹杀掉，不管你什么国内的生产。但是呢，德国欧洲就很务实。所以呢，他也必须要向现实低头。请教一下现任长怎么样来看？德国到底是不是还继续把中国大陆视为一个坚定的欧洲伙伴呢？这个其实是要看德国自己。为什么？因为德国自从北溪天然气管被爆破之后，它就已经进入了一个去工业化的时代。以前的工业化所营造出来的一个竞争优势，现在也不再是优势，因为能源太贵了，电力太贵了。那它现在实际上来讲走不出这条路来。那我们来看到刚刚字卡上面有出现了，就是美国智库他提到说，中国大陆他其实砸了2300亿美元。这个2300亿美元不是去年砸出来的。如果我们来看，这是 CSIS 他所提供的，也就是这个智库他所提供的这些数据资料里面，他其实有分项分析的。我们从这个分项分析里面，我们就会看到，他其实从最早的2009年，中国大陆就已经对这电动车的部分提供相关的补助，到2023年。那所以我们在这里面看到最大的一笔的一个项目，其实就是有关于那个营业税的部分。这能说什么？这只能说人家的国家的当初的远见。这个远见配合另外一件事来看，以前到中国大陆的，尤其是北方城市，北京、上海，大家都说那空气很烂啊，现在去还有这种说法吗？不，没有了。为什么？因为中国大陆现在大量的使用电动车，而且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刚刚讲从2009年到现在10多年来，中国大陆从原来的它只是一个零件厂，变成了跟这个欧美国家的大汽车进行合作，现在后来变成组装厂。然后还有很多的不管是我们讲到说我们台湾叫福斯已经被上汽买下它的这个在大陆的品牌叫做上汽大众，还有我们台湾很有名的那个像坦克一样的，那中国大陆叫什么？叫沃尔沃，现在也已经叫做吉利沃尔沃了。为什么都这样？也就是中国大陆它的产业一步一步的进步到现在，它其实除了我们刚刚已经讲到的这些合并之外，它也已经转型成为这个电动车。我们刚刚讲的这一些其实都是125计划的内容啊。125计划是什么时候啊？就是2011年到2015年国家支持啊，到现在当然这些企业还需要继续的扶持，但是哪一个国家不是这样呢？你现在美国在5月14号把这个电动车关税提高到100%，不也是这样吗？所以你可以，中国大陆不行，你不是双标，谁双标呢？我们先进一下广告，广告回来只要来看看美国了。美国最近呢，其实还蛮热的，而且呢，最近这个热浪基本上来袭，不是只有在美国，在中东也是。等等，带你来了解最新状况。
好，在台北今天真的天气超热的哈，刚刚中午的时候呢，说信义区这边有热到36度，体感温度直接飙到47度。这一波热其实不是只有在亚洲这里而已，带您来看到是卖家朝圣之路，现在呢是已经飙破了摄氏50度，还不是体感，是真的气温已经飙破50度，所以呢传出不幸的消息，超过1000人是在路途上头被热死，甚至呢有人的讲法是说，你看到满满本来就有很多人要去朝圣，但因为太热了，加上路途呢也是蛮遥远的，水如果真的喝得不够多，或者是体力真的不行的话，他们说路上有很多人中暑，有很多人真的就因为这样不知倒地了。必须有缴费的人才能够使用洒水降温设备，但是呢也不是每一个人都有能力来负担这样的费用，也因此法新社才会估计说至少有1000人被活活热死。因为呢他们还说有些人呢是有拿这个签证，也就是朝觐签证进来的，没有的那不知道，数字可能还在这个1000之上。那在这个美国这边呢，也是很多地方都已经飙破了华氏100度，也就是相当于摄氏37.多度了。纽约这里呢，甚至还可能会热到41度。这个天气真的是很极端，原因是因为前一阵子才听到暴风雨，现在马上变成热浪，而且呢是各地都迎来高温，整个西岸到东岸的高温区呢持续在扩大当中。当然了，美国现在是有8600万人处在高温警戒里头，这也让大家呢其实要再一次的提醒每一个人，都必须要好好的多喝水，好好的注意要调控一下体温。可是也在这么热的天气，今年是他们大选年，还是有所谓的集会活动。在川普的拉斯维加斯的集会里面，他竟然是拿热这件事情来开玩笑，说有6个人呢送医之后是住院的，但是呢他却在直接，这也是很川普啦，他竟然怎么讲，他说我需要每一位选民，但我不在乎的是你，我在乎的是你的选票啊，很川普的语言。但是呢这件事情其实呢有可能是非常会影响到左右到这一次大选的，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这次选举因为距离太近了，所以任何一丁点的小事情都有可能会对于选举造成绝对性的影响。川普呢现在他们即将在下个星期四，美国时间台湾时间下个星期五进行第一场的美国总统辩论，双方都开始在准备，一个呛他是最差的总统，另一个呛他现在是罪犯啊，因为川普呢现在个人的一些罪状呢现在已经被这个所谓判有罪了，双方都在做最后的准备，同时呢战术上面要如何来决定。法新社的讲法是，对于拜登来说可能是一个忍耐力的测试啦，因为呢他必须说服那一些怀疑他说你到底现在还能当总统吗，你这个反应跟你的脑袋的运作还能够支撑美国这么庞大这么复杂的一个政治环境吗？好，拜登传出他其实呢已经有在对于这个美国的这个重视辩论之外呢，还有热浪的事情他也会好好的来处理，毕竟呢在去年7月的时候他已经有对温度破百的美国做出应对过，所以呢气温这件事对他来讲可能不是难事，但是要说服大家怎么样让他在选举辩论场合上那个流利感，那个非常机灵非常锐利的感觉，可能会是一大竞争主轴。现在看看他在网络上面对对手发出的评论。看到的是哈，这个川普呢，先前他其实呢，这是拜登的竞选团队在社群媒体上面所发布川普尴尬时刻的集锦。那某些层面当然就是因为最近川普呢太多那种 frozen 的状态，然后不知道要去哪里的状态被人家给剪辑起来。川普现在呢对于拜登他先前的这一些对他健康等等可能有疑虑的状况，他直接的讲了，他说没有啦，我还是认为他是有价值的辩手。但是呢他也有很多政治性的发言，包括说呢他说自己曾经有被要求过不能
够公开甘乃迪档案，因为呢这样，所以他怀疑 CIA 可能是幕后黑手等等等。而这一次双方的对比，其实呢每一次在选前到底谁能募到比较多的钱，有些层面就像是我们在选前看他的台湾话跟 KISS 啦，选举的那个事有关系。好，现在呢美国大家开始在做 donate 了，彼此之间有一个富豪直接捐了16亿给川普，而至于拜登呢则是获得了纽约市前市长彭博6.4亿元，双方都在拉最后的警报当中。川普现在虽然被定罪了，但是也有人说他的这个定罪反而可能更加激起了政治效应，让他能够拿到更多对共和党死忠的选票。请教一下兵哥，您怎么样来看这场选举呢？可能会左右到整个全球政治的未来。而在此之际，其实气温的问题在中东这边呢，有很多人说这个状况并不太乐观。今年可能是史上最热的夏天哦，然后现在全球暖化的这个速度开始加剧，那本来人类照理来说应该要放下所有其他乱七八糟的事情，彼此的仇恨应该要好好来共同面对这个可能会让造成人类浩劫的未来。那可是人类真的有把心思放在这个地方吗？没有，大家想的还是政治，还是想要怎么样弄别人的选票。所以川普你不要以为他在开玩笑，我觉得他讲的是事实啊，他就是要你的选票啊，至于你人怎么样他不是很在乎。那最佳例证是什么？最近台湾正在上演啊，那个什么青鸟行动，明明这三天热的要死，他还一样把群众叫来啊，不是我们台湾的政客也是一样啊，大家都在干这件事情啊。所以真的拜托这些政客好好的放下这些乱七八糟的事情，共同去为人类的未来做打算嘛。你真的希望人类未来绝子绝孙吗？大家人类一起共同灭亡吗？所以我觉得真的大家要好好去面对这个问题。那当然川普跟拜登这个史上美国史上有史以来年龄最大的两位竞争者，因为拜登今年已经81岁，川普也不遑多让78岁，两个人其实只差2岁多。所以拜登过去被人家讥笑说，欸，他是不是有失智的现象，或者是什么，或是有某一些甚至老人痴呆症之类的。可是川普最近也慢慢露出他也有类似的状况出现，所以会不会美国人不管怎么选都选到的都是一个有可能有失智情况的总统？那请问一下，那美国未来怎么办？这当世第一大国，欸，所以这个对美国人来讲真的是很麻烦。而且目前是不管是民主党和共和党，没有任何人能够挑战他们两个，所以这真的非常糟糕。因为美国人只有从这两个人里头选一个。那我们未来要辩论川普为什么突然之间改口说，欸，他好像是一个还有价值的辩手，因为很简单嘛，这是美国人的惯例，并不是他突然之间对拜登改观了。所以美国人很喜欢干什么你知道？美国人很喜欢称赞自己的敌人，因为你称赞自己的敌人说我的敌人多强多强，其实意思在告诉你什么？我比他更强，所以我是更厉害那一个。你知道这是美国人擅长的一种话术，所以不要以为川普对拜登改观了，并不是这样。那这场辩论呢，我必须说，其实之前4年前我们大家就看过一次他们两个辩论，你说有很精彩吗？我觉得也没有，真的是还好而已。所以经过4年，这两个人又老了4岁，你说会比4年前更精彩吗？我看恐怕不见得啊。所以我觉得这个对美国人来讲真的是一场了无新意又不得不做出的一个选择，真的还蛮痛苦。但虽然是这样讲啦，可是这场辩论，欸，其实呢他们已经是提前了，以往并没有那么早。那是，拜登这边要求，哦，就是他觉得不要把他拖到最后，希望呢能够提早。那川普马上就说来啊，来应战啊。好啦，如果两个人真的要辩论的话，其实现在私底下各自都已经开始在做准备了。姚老师你怎么样来看？我现在提供3个数字给大家参考。现在的当下，6月21号，美国是6月20号，在过去2-3天，18、19号所做的这个民调有3个数字。第一个，就全国性的民调，拜登跟川普真的是不相上下，42%比42%，哦，大概统计了有个7-8家，包含海外的《经济学人》，他做的是44比44。所以两个人在全国性的民调其实是不相上下，不相上下对现任者是极度不利的，这要各位了解。第二个，那这川普的那个司法案件，他的支持者根本不理他，那觉得那是司法的迫害，所以呢没有什么影响。第二个数字，
哦，让你吓一跳。我刚刚仔细算了一下，过去这两三天几个民调做的统计之后，每一个州照他，因为他去做每一个州民调，因为美国的选举大家知道哦，不是普选制哦，而是呢一个州里面谁赢了对方，他就拿这个州的所有的总统人候选人票，叫 winner takes all， 赢者全拿。所以加州永远是民主党，加州非常多的票，因为人口多，所以呢他五十个州里面这样子分布，那我刚才算了一下，川普在这五十个州里面，现在如果依照他民调领先就拿下这个州的话，他已经拿了296票，270票就当选。所以如果现在是照各州的情况的话，川普是已经当选哦。如果照这个民调的话，那但是呢总会有一些摇摆州吧，因为 也就是说他过去不断的变动，然后呢他这个比率啊其实很接近，你加州怎么做，纽约怎么做都是民主党，德州怎么做都是共和党啊，南部的各州怎么做也都是共和党。但是呢有八个州 Arizona Missouri Wisconsin Penn、这个内华达这个 Minnesota Michigan 乔治亚，这八个州啊在过去6月18、19号所做的民调川普全赢，但有四个州他赢不到3%，也就是说其实那个是误差范围。也有别的民调有一两个州，比如说 Minnesota、或者是 Michigan， 拜登赢个1%，有这样的情况。但是我刚刚看大部分民调这八个摇摆州，因为到最后吧几乎就是摇摆州决定了。那现在是六月底，距离选举11月的第二个礼拜，我觉得其实还有一段距离。可是各位你看看，现在就在打金钱战争，谁有钱谁就笑到最后，就这么简单。美国的政治就是如此，你认为美国的选举美国的民主是不是，为什么他们要这么支持加沙战争？钱，尤其是在选举大选年，当然死了38000人加沙人巴勒斯坦人他才不看，他要钱。果然16亿6亿都来了，那两个都是犹太人。好，但是呢我们也要讲了，刚刚姚老师点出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在选举，每一次美国的选举呢为什么要钱，因为打舆论战嘛，最后到底谁能够笑到最后，就看你的资源谁的银弹多，这样子非常现实的一个问题，但是可能左右的是未来世界局势。请教小舰长，未来的世界到底是什么走向呢？越来越热，刚刚斌哥告诉我们说今年又即将是史上最热的一年，我们每一年是不是都听到类似的说法，每一年都是史上最热，意思是什么？越来越热。那当越来越热的时候，我们还要继续使用石化能源吗？那这个可能要先问一问赖清德政府，我们是不是还要继续使用。那如从这里看来啊，其实最重要的也就是绿能洁净能源的部分。讲到洁净能源，就是我们刚刚上一节所提到的啊，也就是我们怎么样使用电动车呢？那讲到电动车，其实拜登之前一上任的时候他是有支持过电动车的。我举个例子，以今年的数据，美国政府提供了50亿给了非常多的州来加盖这个 充电站，但是它的成效是什么？它的成效也就是盖出了7个充电站，35个充电桩。美欧跟中国大陆互相在测底线，除了刚刚讲到的南海、台海军事上面的测底线之外，经济上更是如此哦。所以欧洲现在对于包括美国一起联手做的对中国大陆的汽车关税的管制，德国很紧张啊，所以德国的副总理哈贝克特地飞到中国去了。他的访问里面强调，德国对华政策需要更更新啊，进行有长期性的战略规划。那德国对华政策有重大改变吗？他说特别讲得很白，说要我在中国大陆访问期间呢，就解决冲突是不可能的，因为不是他能决定啊。整个欧盟要整体来抵制中国大陆的电动车，他没有办法代表欧盟来谈判。但是德国的部长呢，却尝试想要说服哦，如果有可
可能的话，建立墙的时候目的是要干嘛？解释欧洲的立场，试图避免可能损伤到自己啊。德国的经济，大家都知道，汽车对于德国来讲影响最大，有那么多的大牌子、大厂牌的市占率都在中国市场，必须要所依赖。所以，当他见中国商务部的部长王文涛的时候，特别提到了德中关系复杂艰难。那欧洲主要是经济体里面跟最大的汽车生产国，在当前贸易紧张局势里面，处境很特殊，就是说不要把我当成跟欧盟一致看待。我可不可以有特别的处理？最担心当然就是车子也被反制啦、啊。所以五月份德国对华出口，我们光看这数字就知道了，已经年减了4%-75亿欧元了。德国这么庞大的市场，制造业严重依赖中国大陆的市场，有没有可能被报复？任何北京所提出来的措施，把它杀得措手不及，他们就最担心这一点了。因为目前中国警告的廖狠话，大部分还是针对欧洲欧盟的这个贸易战呢。目前可能引发的贸易战，对中国电动车进行8个月的反补贴调查，他认为是中国大陆认为是违规行为。目前做出来都还是只有猪肉啦，这个其他的油品，那个奶乳制品等等了哈。那针对的消费者里面，都是针对出口国最多，西班牙、荷兰、丹麦为主，那包括了一些冷冻的猪肉啊、内脏啊等位置、哦、如果调查持续一年的话，有需要还可以延长6个月，是不是什么时候实施只是上了堂啊，还没有正式要开枪啊，还不知道，还可以谈。但这个所谓的启动的猪肉反倾销调查，英国媒体就是说直接击中了软肋啊。怎么说？因为光是欧洲每年销往中国的猪肉价格大概是有25亿欧元，市场非常强大，打中这个软肋，说不定下一个还是饮料市场。德国怕的汽车现在 hold 着，在后面排队等着呢。所以意大利总统总理也准备要访问中国大陆的时候，哎，这算不算是送上大礼，给欧洲多一条沟通管道呢？前中国外交部的发言人华春莹刚刚升任外交部副部长，所以香港媒体报道，他即将成为王毅人事布局里面新职务，是去驻欧盟的大使，让多一个柔性的沟通管道，欧盟还可以再来谈吗？那欧盟的峰会下礼拜就要举行了，冯德莱恩到底可不可以连任主席，这个问题蛮大的，几乎不太被看好。但是意大利总理梅洛尼呢，关键是他觉得之前被冯德莱恩所属的政党看清啊，冷落啊，也不满意他呀，所以这次可能不会支持。而梅洛尼刚好近期就要访问中国大陆了，所以先搞掉反华大魔头冯德莱恩是善意吗？是不是也是意大利总理现在目前的可能的做法？来听听像欧洲大家看法不见得一样，像这位匈牙利欧洲议员怎么看待中国亚洲对于欧盟之间的角色？ There are some players of the global world who always would like to have only bilateral, only two big power. But if they would like to have a stable chair, we need minimum three legs. Two legs is not enough.I really believe that for the European Union, China and Asia is the same important.当然，这议员的形容是说，一张椅子要有三条腿，为什么要有三条？我不能拿四个比较完整的吗？欧盟现在处境是这样吗？只有三条腿，那如果再少一只，连坐都不能坐。关键是谁？他认为是中国跟亚洲。但亮哥，现在欧盟跟中国大陆关系其实非常紧张啊。不，欧盟你不能把它当作一个单位啦，是，所以中国是各自出招啊。其实那个猪肉当然是因为发起的国家要对中国电动车征税的，主要是西班牙、法国这些国家嘛，所以西班牙猪肉主要是打到西班牙跟丹麦啦，说实在啦啊。那德国因为中国大陆就觉得你德国真不够意思啊，因为事实上中德合资的公司在回销欧洲的电动车里面，事实上获得极大的利益、啊、没错，你怎么可以同意这个税呢、啊、所以这个哈贝克事实上是绿党啊，是，他是非常反中的，对，那个肖兹去访问中国他也拒绝去、欸、是、啊、那肖兹总理去访问经济部长不跟，这简直不可思议啊，结果他现在也要去了，为什么呢？因为他的党快完蛋了，这讲得很现实啊。那绿党这次在欧洲议会都选得不好啊。那哈贝克就是担心中国大陆很可能会针对气缸比较高的那些豪车来征税嘛，这个完全合理啊。
节能减碳啊，嗯，这个是一个有正当的理由要提高税啊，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还有另外一招，就是可能会到欧洲投资啦，嗯，就说啊，你不要增加我的税嘛，我来跟你合资。实际上这个观点也有越来越多人提了啦，就说欧洲搞不好真正的目的是要逼中国来合资啊，那做部分的技术共享，然后让大家均摊利润啊，那就欧洲也可以得到好处啦，那不会造成我太多失业这样啊，这也是另外一种解决模式啦。当年 Toyota 就是这样解决的啊，他被美国施压，然后就去美国投资嘛，啊，那因为欧洲人并不会去说不准你中国来设厂啊，不像美国啊，比较不确定性啊，啊，所以我是觉得，因为这个7月4号才 deadline 嘛，所以我觉得还很难讲啦，我觉得现在应该是紧锣密鼓在协商啦，啊，那华春莹这个消息其实如果属实啊，那就表示中国大陆真的蛮重视欧洲的，哦，觉得欧洲毕竟对中国来讲还是第二大的贸易伙伴嘛，而且还是有很多国家他可以从这些国家得到一些技术啊，那先进的服务业啦，或者是资本的操作啦等等啊，那事实上华春莹他待过西欧司啦，也在欧盟做过事，那后来有外派到新加坡啊，所以他并不是一张白纸啦，就你不要以为他就是在外交部啦，啊，他实际上在外面有工作过啊，所以我觉得以他长期写这个 Twitter 跟 X 啊，他对西方人啊，尤其是美国跟欧洲立场上的细微的差别，他是掌握的非常精准的啊，所以我觉得传出这个消息也不会太意外了啊。不过中国大陆确实要慎重处理欧洲的关系啦啊，因为欧洲真的，尤其是法国，如果这个声音渐渐主导上来，然后明年如果德国改选之后是基民党为主啊，那事实上这个局会对中国大陆越来越有利了啊。还有这个意大利的 Meloni， 他也即将去访问中国嘛，那极右翼的上来会以本国利益为优先呐，那这个会有助于中国大陆进行各国的个别谈判，那对中国大陆来讲也是稍微比较有利的一个局面。中国大陆最担心的就是欧盟成为一个整体，然后一面倒向美国嘛。那目前看来这个局面不太可能，所以就需要他好好的来经营这个有点混乱，啊，可是还是要尽量能够维持一定秩序的这样的一个欧洲了。我想这是什么异中求同啦，先前有那么多欧洲国家也都各自去访问，都得到好像很友善啊，很礼遇啊，看看马克宏就好了，回国包括关税，然后最近也开始有一些比较激烈的言论。当然因为美国要搞经济作战，他最大的盟友就是欧洲，没有别的国家能够有这么大的影响力。当然中国大陆现在要想办法就各个击破，你像最严重的是德国，德国的汽车销售一定要靠中国大陆，如果上关税，中国大陆很冷冷一句话嘛，关税受害的是你啊，是你在中国大陆生产的车子回去受美国的影响要加税。这个副总理啊是绿党反中的，他今天讲这个话什么意思啊，我来是解决不了问题了，但是希望能够打开一条路，饶我一条命吧，因为要不然他回去没办法交代嘛，对不对？事实上中国大陆也不可能在这里软。第二个，中国大陆现在只选了最简单的一个反击武器，猪肉。猪肉这个还是前面四路的尖兵，打得还不是很严重，对小国家来，西班牙这些是有点影响。它后面还很多啊，你要的电池技术我给不给你？电池零件我不要卖给你。你法国的红酒、白兰地你要不要卖？精品你要不要卖？最严重的是空巴的订单我还放在最后头嘞，那个王牌还放在后头，那是更大个订单。所以这个问题就是说，你要既然要打，那我们就一项一项展开。那刚刚亮哥也讲了，你右派得胜，每个国家很 care 自己的经济发展，那你就必须要跟中国来谈。中国来谈的话就可以各个击破，各个击破的时候，欧盟你可以在北大西洋公约北约组织下是一个军事盟国盟体，但是欧盟的经济盟体不是那么坚强的，是可以各个击破的。今天不管中国大陆把厂到你
匈牙利去投资，到在摩洛哥投资，它一样可以销进来啊，在墨西哥投资也可以销进去啊，到中国美国美洲大陆啊，所以这个问题，中国的手段也不能说很少哦。你美国现在表面上是已经取得大家一起来用关税来制裁，但是中国大陆现在的武器跟谈判的东西一样样拿出来了，所以我想把华春莹派去也是一个好手了，这个他能言善道，而且了解敌情啊，大概是他外交部里面算是蛮杰出，他在台湾很多粉丝啊，你看他讲话头头是理嘛，所以冯德也温和一些，对冯德莱恩这次能不能连选，我觉得是蛮危险的，蛮危险的。就算你选上，你那个欧盟是不是能够一贯？因为每个国家利益不一样，每个国家都要在小院高墙、自由贸易链断裂以后，要求自己的生路。国家没有哪个国家给钞票做对的，经济通货膨胀交压之下，你必须跟中国大陆谈一些事情。所以问题我觉得现在是经济作战的打的是蛮有看头了，是，不是一面倒了。是，教授怎么看呢？欧盟当然各个国家各有自己的算盘，但这一场对抗里头，各自想尽办法去伤别人，不要伤我们自己国家的利益啊。其实欧盟对中国他们讲三位一体战略啦，又是竞争者，又是对手，又是合作伙伴，所以他们自己本身哈，那概念是非常的混乱又模糊哈。你更不用讲德国，德国本身里面对中国的概念也都不太一样。肖兹，好像总理肖兹今年四月去同济大学拜访，他讲了，他说希望德国的产业不要对中的时候不要太多的限制，但他也讲了，产能过剩这个问题呢，我们还是要看，也希望呢中国能负责任的处理，所以，肖兹比较这个比起这个所谓的德贝克哈，是哈贝克，哈贝克哈，感觉他对中不是那么的强硬的那种看法。因为他毕竟德国的车子在中国还是具有很大的市场，你说宾士、BMW 啊，甚至我们讲其他的，尤其像 Volkswagen 啊，是啊，在中国大陆它的市场是非常大的。那当然，我们看这个其他的这个，比方说猪肉好了，中国是西班牙猪肉的这个第二大的贸易的产地，那中国是挑这个猪肉来这个进行这个繁殖。那当然，其实中国大陆本身使用猪肉是很多，但是就算他没有西班牙这个猪肉，他可以什么寻找其他替代方案，像拉丁美洲啊，或者其他地方的进口猪肉也很多，所以他打点是打到很痛处，是他打到西班牙的猪肉生产商，他要让你感受到说这个贸易你们在如果在这个欧盟在对这个中国的这个比方说电池啊、电动车啊比手画脚，那我们就用其他方法来制裁。法国也是一样，他讲白兰地，刚才将军也讲过白兰地或者烈酒中国也是法国这个白兰地的第二大的这个出口的市场。那当然，其实你对这个白兰地下手，并不是真的对中国国内的老百姓他们没有什么感觉，因为你不喝白兰地，你可以本身可以转去喝别的国家的白兰地或喝不同的烈酒。但是对法国出产白兰地的生产商，这影响就严重就大了。所以我想他们现在都是用这个所谓关税来作为一个我们讲在贸易上或者贸易战的前哨战啊。那当然，这个有还是对于我们所谓自由贸易上面还是一定会造成两边的一些影响，因为我们为什么讲贸易，贸易最主要就是我们讲比较利益原则嘛，两个国家针对自己能赚最多钱的一个商品，简单讲就是生产最少的进行所谓货物的交换跟贸易，进行贸易来进行货物交换。那如果接下来欧盟真的要对中国进行这个所谓的贸易战，那我觉得对两方都不是好事情。因为为什么我们现在强调公平贸易，我们为什么强调这个贸易自由化， WTO 的精神就是基本上不要有关税了，但是现在大家又逐渐把贸易当成不仅是维护国家主权，又是要保护自己国内生产产品的时候，这就是为什么现在 WTO 说那你们就针对这个，我们就从区域型来签订大型我们讲的这种意大利面碗式的区域贸易协定， RCEP CPTP 就是这样背景产生的。那因为强国之间还是用这个贸易和关税来作为这个彼此这个竞争跟影响力的这个，我觉得两边的这个欧盟跟中国的领导人都必须要还是要非常小心，因为毕竟就像讲在自由贸易体系底下，这种都是会影响到彼此之间的国家利益的跟商业往来，甚至影响自己国内国民的生存的，大家还是要
要尽量小心一点。谁伤得重还很难说，这种动态竞争。但进出口的贸易数字可能是浮动的，但基建不一样，你盖了就是盖了，而且都是一笔最大的经费。一个最新的意外消息是在日本的新干线要抗衡大陆高铁这件事情上面的时候，印度却发生了一个很悲惨的火车相撞事故。这个是17号上午发生的这个意外事件，现在被报道外电到台湾来，我们看到了这个消息是印度东北部的重镇大吉岭，居然是一辆货运的列车追撞上了一辆客运的列车，这是有点不可思议。从后面直接追上去，并不是有特别的意外，可能是什么疏失不知道，但他就多节车厢脱轨，造成了严重的伤亡。但这次事件被说，印度本来铁路的布网密度是全球名列前茅的，可是怎么会密度这么高、这么多频密的印度政府对于铁路的维护、轨道的维护，却是不是已经过度老化？那投入资源去实现的铁路系统现代化，现在还说要开发高铁，原本的铁路系统却出了问题吗？光看到这个画面看不太清楚一片黑黑的，这是什么？其实这个是破窗，就是当火车上有窗子破掉之后，它黑黑的，你以为是这个错误的图，没有，就是窗户破了，它直接用贴黑胶带把它补起来。这个就是所谓印度的火车现况吗？或者说现在好把它发展高铁，那高铁的速度算一算，现在这引以为荣的印度国产高铁只有时速130公里，跟我们泰鲁格号差不多。那像这样子的黑色胶带去补洞的情况也发生在这个半高铁上的时候，大家就会怀疑印度到底对于铁路系统的维护基建的能力。那甚至呢，2021年当印度第一条国产的高铁巴拉特快线通车的时候，第一天哦，号称时速400公里哦，就行驶到一开始就先撞了这个一只牛，让火车先暂时停止了。后来第二次又撞上了，第二次事情又撞上了这个摩托车，所以一样到不了目的地。这是印度的高铁呀，但印度预计这条全国首条的高铁呢，2026前就要开通的。原本是跟中国大陆合作，取消了合约，最后选择采用日本新干线模式。但最快2026，现在确切的日程还在磋商，是因为垫高了越来越多的价格，却没有办法确定。因为呢，这个所谓带着1兆日元的 ODA 资金啊，贷款50年的各种好处，可是却让现在整个延后时程到不知道何时可以通工通车的情况一直在不断的展延。相对于中国大陆帮印尼盖的这个雅万高铁啊，2016年动工，去年就已经营运了，差别就立刻比较出来了。那日本子弹列车公司呢，就说他们要着眼于印度啊、新加坡啊、马来西亚，雄心勃勃，预计在印度的新德里啊、金奈啊、加尔各答这里都还要建立高铁来连接。跟这个一带一路的连接方法有没有的比呢？看看就知道了嘛。日立在东南亚的扩张策略呢，包括中国的中车都已经率先在印尼、泰国都有高铁计划了。那这个时候再进去呢，还没有办法提交专案提案的情况之下，要进入的确障碍颇高。但借着高铁跟沙特阿拉伯、中东这里的关系是完全是另外一个世界了因为中国的铁路建设呢，6月21号就已经宣布了完成了沙国的麦加地铁线，2024年朝营运来路线来进行当中，7天之内一共发送列车2206列，运送旅客有209.4万人，是这么的多，这样庞大的运量，所以这条地铁线成为沙国第一条轻轨，也是陆器在中东地区承建的第一条轻轨，这只是开始。所以地铁项目的这个经理就说了，一带一路承诺呢，留下了便捷的朝圣之路。所以这条又快又好的便捷之路呢，接下来向全球多个企业招手提出新建高铁沙漠中还要修建一条480公里长的高铁，预算600亿美元，困难很大啊！其他国家都说做不到啊，但现在仍然是有中国企业标下来了。2018年9月，最快时速的麦麦高铁，我刚才以为高雄呢，麦麦高铁啊建成的通车，这个是中企在海外建造的第一条横穿沙漠的高铁。那这笔订单呢，比原本预估的预算费用多了40亿美元呢。那沙烏地阿拉伯知道了之后呢，还立刻送上了一份大礼，就是说你花更高的经费来帮我们完成，所以他送了一个把麦麦高铁直接5年经营权交给中企
那这样子来代表对你的这个合作愉快的奖励吗？随后还有1750亿的经费要帮助交给中企干嘛？要盖优惠石油采买协议等等的哦，要来更多的合作案在这里进行。所以中国大陆交易跟沙特阿拉伯呢，所谓的巨大的博彩活动，就是各种连娱乐业都要合作，显示在中东这里中国大陆的合作项目已经越来越扩大。亮哥来看到基建这一项，几乎是我们常常在谈，但这种竞争关系已经一个有很大的落差不断的出现出来。我觉得中国大陆不只是因为他做个案够多，累积了很多技术了，我觉得主要还是他的体制啦。因为中车啦，他是国营企业嘛，那基本上他接一带一路的新建案，基本上外交部也是支持的。那外交部既然支持，那融资的单位当然也是支持的，所以它是三位一体的，就是施工单位、银行还有国家的政策是一致的了啊。那日本不可能有这样的体制嘛，所以我因为坦白说，你去到国外去接 case 啊，有很多意外状况啊。对，那那个意外状况就会导致你突然成本暴增，比如说印度跟越南，就是让日本非常痛苦的两个 case 嘛。这两个国家都是很有心，故意找日本来施工的，越南跟印度都是啊。那结果呢？印度最典型的就是土地征收的过程嘛，就各种力量就进来了嘛，那成本就一直往上跌嘛。那你要不要做？就是你日本就觉得说，那种当地政治的摆平，那不是我的责任啊，是你印度政府要协助啊。可是印度政府就不愿意帮你处理啊，你自己去搞啊。那你一搞，你成本就垫上来了嘛。嗯，那日本，人家也是民营公司啊，就会将本求利去算嘛，所以就会产生一些困扰。那中国大陆不是这样，比如说你刚刚讲那个沙特阿拉伯，是那个从麦加到，好像是到吉达吧，啊，反正就是那条高铁，事实上本来是西班牙得标啊，那西班牙盖到一半，发现沙漠它没有办法盖啊，所以中国大陆就接手。那事实上中国大陆盖完是赔钱的，因为他就认为无论如何沙特这个有代表性，他一定要完成，赔钱做啊，赔钱做完，哦，那结果小白讲那个小沙拉曼，啊，他就看了这个情况，他就觉得有点感谢中国啦。当然因为那条铁路就是朝圣的铁路嘛，那经营的效果不错，所以小沙拉曼就觉得他很有面子啊。那后来他就把部分的经营权的利润给中国，可是有哪些公司能够撑那么久啊？你盖完了那成本摊不回来，你可能走到一半你就倒了，啊，五年都不一定能你不可能这样做生意啦。对啊，那中国不是嘛，他可能有国家的银行在帮后面 back up， 然后外交部也挺他，啊，所以他就可以撑到，哎，那个逐渐沙特，哎，觉得 你不错啊，啊，那可能就愿意还给你赚别的钱这样啊，哦，所以我是觉得一带一路有一些 case 会撑下来跟这个有极大的关系啦。因为坦白说海外的工程啊，我也接触过一些大型的跨国的建设商，他们一般来讲都是五年要摊体，要摊体的啦，嗯，哦，那个压力很大，他融资他也不会允许说我一下给你融20年哦，让你来盖某个案子，这个一定要成为国家政策才有办法。那中国大陆坦白讲在非洲几乎都是这样啦，那非洲那种地方你哪里一下子就可以有明显的收益呢，对不对？所以我是觉得这恐怕是体制造成的啦。的确这种优势好像不是其他竞争者可以学得来的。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印度这么大一个市场，当然生技啊、疫苗啊这个产业很发达，但是在基建这一块其实还有很大的挑战。印度啊，是靠英国人当年给他盖了很多铁路，但是到现在都超过快100年了。但是印度人穷啊，坐火车你看那个外挂的人呢，真的贫富差距有点像，又像中国以前抗战的时候那个逃难的，就没有像他这么挤，车顶上车窗子外面。那每年死个几百人呢，那这个铁路为什么一直盖不起来？
一个印度啊，做生意的方法也让很多外资蛮胆寒的了。你像日本想去做印度，第一个土地刚刚讲的土地征收，还有一个问题呢，做高架铁路啊，最好是能够立体的、高架的。那印度满街的牛，又不准碰，也不能赶。那今天不是碰牛，就是明天碰羊嘛。碰牛有罪。对，问题是他火车，啊、那牛跑到火车道上，你是判列车的罪还是判牛的罪？这个民族很奇怪。上次 COVID-19 的时候，牛尿是拿来做，还有牛粪，牛粪拿来当药，牛尿来。所以这个国家它的这个，我们看它军武系统，它的管理阶层跟它的火车撞车是一样的。两个世界。它没有什么品管、啊、也是一样啊，军武也这样，军武潜艇新的潜艇、啊、第一天下水盖子忘记盖了、啊、海水灌进去沉了、啊、我也会认真一点，很多航母做好了飞机没有，飞机还没做、啊、还拿出来展览，买全世界的八国联军凑出来的东西都是里里拉拉，做出来坦克太重不能开，所以你像火车撞车是你的管理制度吧、嗯、对不对？所以这个问题日本人吃了亏，别的国家投资也吃了亏，对不对？所以这个国家你要讲它这个基建能够像中国大陆这个技术，你不要谈了啦。我们格马兰的车子都比它快嘛，所以这个问题我不看好它能够把这个技术建设建好。那莫迪最大的成就是要盖厕所，对啊，那你要从厕所要到铁路，那要经过多长一段时间进化？嗯，的确不容易，人口这么庞大一个国家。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教授，当我们看到基建要竞争，其实中国大陆的优势刚刚谈了很多，但是连在中东这种沙漠里头的建设，其实真的有一些很先天的前提要件才有办法参与这样的规划。其实我们在研究中国大陆一带一路的时候，很容易用一个有色眼光说它就造成受援国的债务陷阱啊、随便就会一个债务陷阱套在头上。其实中国在发展一带一路，他们还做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重点工作，是2018年，因为当时因为外交部跟商务部他们在做这一带一路给外援，我们讲 foreign aid 或者是官方发展援助的时候，它有不同的我们讲双头马车啦，所以他们特别在2018年成立了国家国际发展合作署，简称国际发展合作署，它是隶属于国务院底下的副部级机构，直属。所以简单讲就是要避免一带一路会有所谓的多头马车，让它的方针设计跟拨款能一致性。